Hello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欢迎大家收看蔡考强新的一期的《DOTA 2》新游学视频啊！咱们先来讲这个昆卡船长是吧？这个英雄啊，算是非常有梗的一个英雄了。在比赛中只要看到这个英雄，中国队只要选啊，大家就是什么要亚军了，要回家了诸如此类的。就是其实，在很古早的版本，对吧？这个英雄确实有点弱势，对线非常厉害，中期打架很厉害，但是到了后期声音会很小，对吧？所以说，有一些梗。但是你们不要用前朝的剑斩金朝的官，是吧？在如今的这个大版本里面啊，这个完全不一样了。首先，它的这个出装天赋啊，就有了非常大的一个变化。第二呢，就是现在的版本杀人收益实在是太高了啊，并且大家现在都是通过中期疯狂打架来占取这个主动权的，然后谁能打出优势，那么经济很容易就碾压，一下就滚雪球了，太适合现在这个版本了。这个船长，他在中期的打架能力绝对是 DOTA 2这个游戏的天花板，你们就相信中单船长在这个游戏中期打架能力就是天花板，所以说。经过一些大家的开发呀，通过出装呀、天赋的这些改动，还有 A 杖魔晶是吧，使得中单船长现在无比的强势。今天咱们就通过这期视频详细的给大家讲船长的用法啊，好让大家学会了上大分儿。雷竞技。好的，船长这个英雄是一个近战力量核心啊，近战力量核心，它的成长 3.8、1.6、1.8、3.8的力量成长相当之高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攻击力55.4点护甲315移速都是非常不俗的，但是它其实是一个什么？就是简单来说是一个力量法师啊，现在就是这种感觉，就是力量甩技能的法师。咱们先来看技能，技能很重要，一技能洪流啊是这么一个样子。它可以在一个地方创造一滩水，然后这个水经过 1.6秒钟之后将敌人顶起来啊，让敌人受到眩晕和这个伤害。落地之后还有一定时间的减速。咱们升码呢，可以看一下效果可能会更加明显一点啊。咱们给它升一阶。好，首先呢，咱们看一下，顶起来，伤害，然后眩晕啊，并且有个减速。你看这个减速40%啊，持续时间很长啊，这才正常，对不对？并且这个版本的这个技能还有一个大加强，就是说是如果你没有水中它，这个水先爆发了。通过这个水爆发地点的敌人也会受到一个很明显的这个减速啊，持续时间很长。所以就算你盲水空了，你只要稍微提前一点，别放到他身后的，提前一点。就比如说对方要通过一个非常狭窄的路口啊，这种狭窄的路口，你就算放出来了，敌方跑，水空了嘛，他一样会被减速到，一样会被控到。非常强力的这个减速会持续很久，对吧？所以说这是一个大加强，并且这个洪流的这个顶起来，在这个水柱范围内会有减速效果，一样会被这个什么 A 杖什么继承啊，就是很厉害的。第二呢，这个技能它是一个施法距离相当之远的一个技能，你看这个绿圈到多远了，对吧？也就是说是你可以完全在屏幕外面去释放这个技能，然后在屏幕外面就打到敌人啊，所以说它可以作为一个很好的二手衔接技能，就是很远的距离外，队友或者说你隔着树嘛想去gank，队友什么线上的酱油给了一个控制，你直接在对方无视野的情况下给个水走出来追着卡啊，对方会很难受的。所以这个技能算是一个非常优秀的留人技能，但是呢，它就有一个 1.6 秒的延迟嘛。导致它的这个控制相当的不稳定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就需要这个2技能标记，3技能标记了。咱们先讲3技能这个标记。这个技能1级的时候只有550码，非常的差，就相当于你要标敌人，你得走到敌人脸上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对吧？你走到这种跟敌人贴脸的时候，才能够把技能放出来。作为一个先手控制技能，肯定是不合格的。但是升满了之后，它就有一个1000码的距离了，你可以在相当远的距离标记住它啊，标记它。你看，它这个地方就有个红叉。红叉经过4秒钟之后，敌人会被自动的拉回去，或者说什么，你可以随时随地的手动把它拉回去，手动把它拉回去，就这种感觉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给自己或者给队友放，也可以手动拉，但是给自己或队友的话是8秒钟的这个持续时间。这个技能到底怎么用呢？咱们详细的讲一下。这个技能非常的用法非常多样。就比如说我方有一个火枪或者宙斯就宙斯吧，我方有个队友。他要去用他的2技能去排眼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也知道这个地方有眼，但是有点危险，你不知道这上面有没有人，怎么办呢？你给这个宙斯上一个标记，这宙斯8秒钟之后才会被拉回来。然后呢，你可以让他雷击，他就是什么平 A 1下，2下，这个时候呢，你把他一拉回来，他是不是就安全了，对不对？或者说是呢，这个人是一个火枪，或者说是一个奶绿，就上期咱们讲的，我们要上高地了，怎么办呢？
然后呢，这上钩队友很危险，是吧？你可以先跟他标记，他上去跟那个兵线一起走，顶上去打这个防御塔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打6枪，然后兵线死完了，把他拉回来。就算这个时候吃到了什么牛头的控制，什么对方那样的跳羊，哎之类的都无所谓。因为你标记的地点是不是在很远很远的这个防御塔之外？然后呢，他可以上去类似白嫖的这个行为啊，去不停的去推对方的塔，做成一个安全白嫖上高。哎，是不是听起来很好用啊？第二就是咱们刚才说的，去排一些高台眼，走一些低地冲高坡，你也不知道有没有人啊，也不知道这个眼有没有人守，很危险。你就可以用这个东西先给队友标记，队友去把眼排了，安全了它就自动回来了。不安全的话，你可以手动直接把它拉回来，就算吃到控制也是不会打断这个标记的，这个标记是无法驱散的。哎，所以说很好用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就说给自己或者给队友上，让他回去 TP 回去。就比如说我自己是吧？然后这个状态不好了怎么办呢？我标记自己，直接 TP 回去啊！这个时候你上有瓶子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回去在泉水里面喝瓶子，泡泉水，经过8秒钟之后自动回来，哎，一下怎么样？血蓝满了，是吧？队友也是一个道理嘛。队友你可以让他，队友甚至更好用，因为你给自己先标记再 TP，可能会浪费3秒，你让队友先踢，是吧？3、2、1，哎，是吧？再标记，他 Q 回去了，几乎可以把这个8秒泡满，是吧？他血蓝被打空了，他在家里面。喝口瓶是吧？然后什么泡满，又回来了。哎，你看是不是？就是在任何时候，你可以随时随地让一个前线的残血残蓝的队友，然后直接踢回去，你标记他，然后再把他拉回来，就直接是一个满状态的人了。自己也可以这么做，可以达成一个无限的这个续航啊，非常好用的一个技能。然后对于敌人来说，那么它的用法就相当于就是一个稳定的控制，配合这个洪流啊，就是敌人无论怎么跑，只要我把他标记到了，他基本上就死了啊。标记到，给这个一技能。拉回来顶起来，达成一个稳定的控制啊，可以让这个洪流变成一个稳定控。我只给新手一句忠告，不要追求无缝衔接，好吧？可能很多新手觉得无缝衔接很帅，哎，帅什么呀？对方身上要是有 BKB 啊，就是一般来说，对方有 BKB， 他该不中，他该能躲掉，他就能躲掉。但是呢，他的技能用完了，什么 BKB 啊、推用完了，你给他标记，你就稳稳的放过去，1秒钟之后。拉回来啊，他基本上就被顶起来了，是吧？就不要有那么多的什么就是追求无缝的操作啊！你看刚才就是是吧？就是你把它拉回来就行了，对吧？很简单啊，很简单，是吧？好，就是这个标记的用法，它可以配合这个洪流，使得洪流从一个不稳定控制变成一个稳定控制啊，就是这么一个感觉。那么控制力，这个光一个水肯定还是比较少的嘛。还有这个大招，对吧？大招就是幽灵船，它的效果是这样子，你可以给地图上任何一个地点，就比如说咱们再创造一个地方英雄看一眼啊，然后给地图上任何一个地点放一个幽灵船，这个是可以手动指定位置的，它的这个船它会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滑行，撞击这个范围，这个范围相当的大，撞击一个范围内的敌人，对敌人造成伤害和眩晕。然后这个延迟是3.1秒，然后伤害是400、500、600，伤害相当的高，并且呢还有一个1.2秒钟的眩晕时间。不光如此，它还有一个 buff， 就是说是这个船擦过队友的时候，只要它擦过队友了，然后就会给队友身上挂一个这个朗姆9的 buff， 我们叫船油，哎，挂了船油之后呢，会有一个15%的一个移动速度提升，并且呢，受到了所有伤害降低45%。哇，是不是听起来特别牛逼？45%这个减伤比刚被受的还高，有10秒钟。但是这个10秒钟之后呢，你就酒醒了，哎，然后这个疼痛感就回来了，会把你之前吃到的一些伤害，慢慢的补回来。比如说咱们再做个测试，就是这个敌人啊，好，然后呢，这个给力量升个级。就比如说我先放个船啊，然后这个亮大招本来是600嘛，对吧？咱们好给有船油的宙斯，你看这个就一指过去就230滴血，就只掉230滴血。好，然后这时候呢，等这个船油结束了，你看这个疼痛感慢慢回来了，是吧？然后这个血量就会慢慢的往下掉，把之前减免的那部分伤害返还回来。然后这个有什么意义呢？首先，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团战先手型的技能，被朗姆9擦过的敌人能够让对方的团战，对方不可能一开始不放技能吧，对吧？最珍贵、最黄金的那个团战时间就是前10秒钟嘛。这10秒钟之内，敌人的技能打在你们身上，你们所有人基本上都是不怎么掉血的。接下来有很长的时间是返还的，这个返还是慢慢返还的，有充足的时间可以让你们打拉扯。对吧？你们就不会说在第一轮本来一定会被秒的人，就结果就没有怎么掉血，只掉了1半的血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本来必死了这个人，结果就只掉了1半的血。他还可以从容的把技能放完，再用什么
装备队友推把他推回来啊，他剩1丝血，你再用标记把他标一下，什么就是把他拉回来，这种感觉他又可以返回战场继续战斗了。或者说是什么，你可以打反手，我方大哥被控到了，你可以不要插也不要水什么的，就直接一个船往大哥脚下放，这个时候把敌人被迫的怎么样撵开，因为敌人知道他不走的话会被这个船撞到，所以说你就往大哥脚下放，他们往被迫的一离开，把关键的人逼走了，对方就算开 BKB 也没关系，让大哥蹭上这个船游，他们一套爆发打到大哥身上，本来必死，大哥没事是吧？我们把大哥推出来，用推棒标记大哥TP 回去拉回来，然后反打，对方所有技能都甩完了，大哥还没死，我们就反打了。所以说这个船游在团战的作用是相当之巨大的啊。好，咱们讲一下这个昆卡的标准连招啊。标准连招插水船、插船水2套。先说插水船，插水船是我不推荐的一套连招，就是插水船拉回来顶起来啊，刚落地这个船又撞到了是吧？然后就结束了啊。但是呢，这一套 combo 它会使得这个水的这个一点时间的眩晕和这个减速浪费掉，因为它这个后续的眩晕跟这个减速会被这个幽灵船覆盖掉嘛，所以说我十分推荐插船水啊，插船水是一个很科学的一个连招，就是插先放船，等这个船头撞到这个水边缘了，好拉回来直接放水，也就是说是插船插水，哎，这么一个简单的连招，用眼睛看就是船经过撞击的时候。它会这个船头刚刚接触到这个范围显示，它会有个水坑嘛，这个船头刚刚接触到这个水坑的边缘，你就可以拉了。拉了以后立刻接洪流啊，就是它就没有什么逃跑的余地了。再来看一遍啊，先插好水，先船看船刚刚撞到这个水坑的边缘，就把它拉回来啊，刚一醒就顶起来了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连招，插船插水，用眼睛看就能做到一个完美的一个连接啊，就是这一个插船水的一个连招。这个连招是一个你只要打昆卡必须会的一个啊。好，接下来咱们来讲这个2技能，这个水刀，好，潮汐使者。然后潮汐使者的话，它是一个加攻击力的带建设的这么一个技能，它可以手动的开关，你把它关掉的话是没有任何效果的。然后开起来以后呢，它会在下一次的攻击啊。附加一个60到120的一个物理攻击力的伤害，并且呢会对后方造成一个大范围的建设啊！你看这个没法掉血了。然后这个技能算是船长在对线期最厉害的技能，它可以靠这个技能无限的消耗敌人，因为你不需要砍到敌人，你只需要砍到小兵，靠建设打到敌人就行了。咱们来看一下，你可以用这个技能无限的耗敌人血，非常的厉害，配合一些高级的装备，对吧？然后你耗血很厉害，比如说你对线期的时候什么。这种护耳啊什么的这种拳套之类的啊，然后你看，啊这种耗血对吧？你打小兵，所有的人都会被打出这个一个重伤的一个什么重伤，就是受伤的一个效果。你可以靠着耗血。好，咱们来说一下几个细节啊，咱们说细节。首先呢，在这个2级水刀的时候，你就要注意了。2级水刀的时候，由于它加的攻击力已经很高了，对吧？能加60点攻击力，配合你的基础攻击力很高了，所以说你打这个远程兵。咱们直接为了真实，咱们直接把它还原到3级，好吧？3级，然后2级水到1级水，这样的，因为刚才都11级了，可能有一点不太科学，对吧？好，然后咱们这时候再来出兵看一下，如果你在兵线刚一接触的瞬间，注意细节啊，兵线刚一接触的瞬间，你就想要耗血打近战兵去消耗它，就会把对方的远程兵打到什么一个可以被反补的血量，这个时候你再走上去，对方2刀反补都打上去了，对吧？那个远程兵就没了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先把它手动关掉，有2种办法。第一种呢，就是说你等一下，不要着急。比如说我放这个兵是不是快没血了？对方一定会来正补嘛？哎，你先放个水是吧？然后呢，把这个顶起来，回身打1刀。然后呢，咱们说一个很重要的细节，这个时候你注意，我回身手动水刀，这是水刀 CD 了，但是他没死，对不对？他没死，为什么会没死呢？咱们再来看第2种情况。第2种情况是还是一样的情况。然后呢，我比如说不想让他正补的兵，我先放一个水走过去，不用水刀砍1刀，走回来用水刀刮1刀近战兵，哎，远程兵死了，是不是同样的操作？但是呢，第一波远程兵没死，剩了1点血，第2波远程兵直接死了，这个不是攻击浮动，这个是一个游戏的机制，就是说是如果你这个水刀砍出去的瞬间，刚才我是用那个鼠标旋停到那个小兵身上摁的 W 啊，然后就说如果你是在那个砍到小兵的瞬间，主目标受到的伤害是比次目标受到的伤害要小的，因为主目标他受到的伤害是算护甲的，
次目标受到的伤害不算护甲，等于说是水刀加这个自身攻击的全额伤害，因此远程兵受到的伤害就会变高。但是如果你用水刀去砍远程兵，它会算这个远程兵的护甲，然后它就掉的血就变少了，哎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先砍一刀，一个水刀，哎，你看它这个掉血就少了，所以说这就是很重要的细节，不要让这个水刀刮到远程兵本体，一定要让它打到近战兵。好，这个时候咱们再来做完整的演示一遍。哎，就比如说我现在有象鼻鞋了，对吧？我先远程兵那么砍一刀，对吧？回来，哎，水刀他就死了，懂了吧？但所以说2点啊，第一点，不要随便的用这个潮汐使者见面就刮近战兵，那样的话会把远程兵直接打到反哺血量，对方一刀就没了。所以说，要么用洪流把远程兵顶起来，然后再水刀；要么是什么，走上去先把远程兵砍一刀，走回来用潮汐使者打近战兵，刮到远程兵，这样远程兵就死了。这是对线非常重要的细节啊。好，之后呢，之后的对线就很简单了。从5级开始，这个加90点攻击力，如果你有一定的装备，对吧？你有一定的装备，其实咱们来做个测试。啊，这个远程兵是不是还剩1点血？所以说你要么就是用洪流把远程兵顶一下，就是直接水加水刀啊，就水加水刀，一个远程兵就直接死了。只要你注意到这些细节，你在对线的时候，不管是远程兵还是那些旗子兵这种重要的兵种，就绝对不会漏刀啊，你就可以刀补刀，并且可以靠这个技能不停的刮敌人的血量，让敌人的血量一直处于一个极低的状态。只要低了怎么办？标记，哎，接水把它顶起来，找角度砍小兵。注意刚才说到，找角度砍一刀小兵啊，他的血量可能直接一刀就斩杀了。当然，如果砍小兵斩杀不了，那你还是老老实实追着他本体去砍吧，就是这么一个样子。所以潮汐使者在对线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用的技能，然后中期开始也是一个好用的打钱技能，4秒钟一刀，对吧？4秒钟一刀，120的额外加成，配合你自身的这些装备，等于说先砍一刀，4秒钟之后再砍一刀，每4秒钟能砍2刀。打线上的小兵2刀就清，然后打野地的也是拉个2、3波啊，4秒到8秒是绝对清完的。所以那个船长有一个很强的打钱能力，他可以很快的积攒起自己需要的装备。好，咱们再来讲一下这个 A 杖和魔晶啊。魔晶是一个叫潮汐波的这么一个技能，它的效果是这样子的，哎，它可以召唤一道一道水波，将敌人朝这个水波的方向向前推进一段距离。但是打团的时候，就比如说我是前排，这边是我们的地盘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的输出，哎，你千万别这么推啊，千万别这么推，这是把敌人往反方向推，救人了啊，救人了是吧？救死扶伤踢的这种感觉，千万不要这样子。这个技能是配合一些技能把敌人反向的打到我方阵营里面的。就比如说我们打这个量，我在远处插，是吧？咱们把这个插加高点，对吧？比如在远处插水，好，拉回来顶起来，然后反向拨，直接把它拨到我方阵营里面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呢，我配合我方队友把它集火击杀，就相当于跳刀蝙蝠拉住它，把它拖到我方阵营里面一样，是这么反向用的，对吧？走到敌人跟前，先扭头，就是像猛犸大一样走到敌人跟前，扭头放潮汐波把敌人顶回来啊，千万不敢朝前把敌人推了，那个就好闪，好吧？那个就好闪，哎，亮的把亮顶上来了嘛，啊，不管了，然后就是这个技能，所以说潮汐波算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后续控制，插船水带潮汐波啊，能够把敌人控制相当长的时间，并且把这个船还能把敌人那个打散，因为敌人不愿意站在船的这个范围内嘛，把单体目标再用潮汐波推回来啊，可以形成一个超强的控制链啊。好，再说 A 杖的话，就是就咱们说的这个又多了一个新技能，叫这个洪流浪潮啊，它的效果是可以创造一片区域，在这片区域内不停的随机释放1技能啊，就是随机释放这个1技能，那敌人跑，只要被这个水撞到了，就会被顶起来啊，然后它经过这个水圈也会减速啊，反正这个是相当强的一个阵地封锁型的技能，持续5秒。然后这个听起来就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它这个效果是跟这个自身的这个1技能挂钩的，所以这个1技能挂那个高了以后，应该是挂钩的，我记得是挂钩的啊，高了以后会很厉害。咱们来看完整的连招，打团战搅屎棍终极版连招，插船，好，拉回来水，好，潮汐波顶回来啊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洪流浪潮封锁区域开搞啊，对吧？哇，这个哇。就是他这个想救他的敌人，对吧？那个来不了，这个小黑在里面只能被迫的左扭右扭来走位，然后你通过一个船，一个洪流浪潮，彻底的将整片区域完全封锁住，打乱啊，混乱阵型，AOE 控制完全拉满，是吧？然后剩下的时间靠这个潮汐使者不停的打物理平 A，
去打这个建设伤害，这就是它的完整的一套输出，是吧？那个非常非常的华丽，哎，对吧？好，接下来咱们就来讲一下它这个技能加点啊、天赋出装，它的其实这些东西都是非常固定的，因此很适合新手，就是加点呀、出装都很固定啊，很好学。然后先来说这个加点，加点的话，比如说你们一级抢符学洪流没有任何问题，对吧？就是你往那个潜伏的这个点儿放个水嘛，你上来嘛，你上来就被踩到就顶起来，你可能就被拿1血了，我后面还有人，对吧？2、3级连点2级潮衣使者，然后呢4级血1级标记，5级潮衣使者，6级加大，7级潮衣使者就是主水刀副标记，一定要副标记啊，因为这个标记1级只有550码的距离，相当于标不到人。满级1000码，你可以在任何阴影地方、树林之外、对方看不见的地方，直接把它标记住了。在前期中了标记，约等于就死了啊！因为你不要单杀，就是打船长最好别单杀，你随便跟个队友，只要你标记到他，他一定死。所以说这是很强力、很强力的技能。主水刀副标记，有大加大，最后再把1技能点满。1技能就起到一个间接的减速，跟一个起到一个辅助控制作用。好，说一下天赋。天赋的10级天赋其实有点弱，这个标记加25移速和这个潮衣使者，多了1秒的60%的减速，这个意义不大，因为我们就是插水船其实输出就足够了，对吧？这个可以暂时不加。15级的时候就先点技能啊，那个点技能的收益比这个点天赋的收益大。15级45攻击力跟30那个伤害，现在的版本船长已经很少出物理输出装了，像过去会出什么香尾鞋、臂章、大炮。BKB 啊，是吧？就是这种，然后就4秒啪刮一刀，4秒啪刮一刀。你说现在行不行？行，也能这么打，但是不推荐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，需要的装备价格太高了；第二呢，合成相当不平滑，中间的真空期十分的长，彻底的浪费了船长的优势。船长的优势就是在10几分钟的时候，我打架就是无敌的，就是神一般的人，只要我到场，那一定打得赢。你被我标记到，你就必死。你就不要浪费这种天赋是吧？说什么出什么大炮狂战斧啊，好傻好吧？所以说就加这个30洪流眩晕，从这个1.6秒变成2秒08了。这个一会儿还会被 A 杖刚才说那个封锁共享，就是天赋1技能的效果都会被那个 A 杖共享。所以说加这个洪流升空跟眩晕，能够极大的增加 A 杖的效果。再点这个潮衣使者加减速，被这个潮衣使者就不是这个潮衣使者，就是这个水刀打上去减速。我当时说什么啊？就是这个效果，就是算是一个小控制。20级潮衣使者分裂跟洪流范围加这个洪流范围，这个洪流范围一加的话，这个范围非常的大 ，A 杖也能享受，哎，就很容易将敌人顶起来，敌人走不出去。25级加幽灵船舰队，相当于就是左边算是一个物理平 A 型大哥，这个版本不厉害。右侧就是甩技能的搅屎棍船长，非常厉害。幽灵船舰队是什么？连发三发船啊，就是这个有3船啊。然后呢，第2艘船。然后这个船，这个幽灵船这个 buff 是吧？是刷新的，所以说它混乱战场相当之强力，可以对一个敌人，插船水是吧？然后这个潮汐波再加 A 杖，这个船当不停的撞，哇，这个光这个爆发，就可以秒人了，光甩技能就能秒人了，所以说非常的厉害。好，然后咱们来说装备啊，装备的话，其实对线很简单，就是什么这种简单的东西。前期就突出一个肉啊，就突出一个肉就完了，就是工具人往死里肉，双护腕、大魔棒、相位鞋啊，就是这种装备是吧？扎实是吧？然后呢，第一件装备出什么？那个刃甲，哎，刃甲。好，有了刃甲了，简单来说就是我就冲锋陷阵啊，上去。技能放完，水刀砍你，你爱打我不打我，打我的话，我有幽灵船那个 buff， 并且我还开刃甲，你得不偿失。你看着你把你自己打残了，我连血都没有掉啊。然后呢，我把控制打满，是吧？技能甩完，伤害吃满，怎么还有兵？就是伤害吃满的时候呢，然后呢，这个我死就死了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工具人嘛。然后第一件核心装备 A 杖。刚才讲了嘛，插水船对吧？带洪流浪潮，直接封锁战场，对方只能被迫的退，就是我在场，对方就只能跑。然后 A 杖出完了，自己补个魔晶啊，有了这个技能了，直到这一刻其实你看这个香味鞋、护耳、那个刃甲、A 杖，它是不是每一个装备的合成都非常的平滑？对于船长这种有强烈打前技能的英雄来说，很简单，合成很平滑啊。然后呢，在这个过程中再补个魔晶，直到这一刻，船长直接完全体，就是打架就是无敌的。到后期，就是之后再出什么装备，完全看团队需要。你就比如说。对方有什么猴子呀，对吧？那种英雄，然后或者说对方的爆发比较高，咱就说个简单的，咱们说这个版本答案 A 龙心刃甲，对吧？龙心刃甲就是有了龙心，有了刃甲，船长就是一个打也打不死，输出还真高的一个团战搅屎棍子啊，大混子。
这个是无敌的，刃甲龙心就是版本答案啊。然后之后呢，就比如说对方有 PA， 举个例子，对方有 PA， 我们可以出天堂之戟，哎，来不让他 A， 对吧？对方比如说是什么猴子呀什么的，咱们甚至可以出辉耀，哎，对吧？反正就是你也打不死我，在里面烫，对吧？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魔法输出型的英雄，对吧？就是这种感觉。然后呢，如果对方有什么回血歌之类的，然后你可以出西瓦的，让我自己变得更肉一点，然后西瓦减速，制造混乱，让对方降回血，啊，就是这种感觉。需要什么出什么，但是相位、刃甲、A 杖、魔晶啊，这4大件，只要你出来了。游戏基本上就会打出优势，后面看着情况补装备，哎，是不是听起来非常的爽啊？这个英雄不用那么多的，没有那么大的压力，是吧？技能甩完那个脚使就完了，非常非常适合新手，又厉害。好，接下来咱们来看下实战这个英雄到底是怎么玩的。